Number four, number three, number two, number one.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黄小仙。今天我们要教唱的歌曲是《太湖美》。太湖美呀，太湖美，这首歌你们听过吗？喜不喜欢？喜欢的话在评论区告诉我。如果你们有什么好听的歌，可以给一个建议啊。如果这个你们给的这首歌的好唱、好听、好教的话呢，我就会作为我们的一个教学视频。两个事情要跟大家说一下。第一个的事情呢，是周一到周五每天晚上7:30都会开直播，带着大家一起去练声，把这些练声的发声技巧放到歌曲当中去实践。要快速成长吗？快来我们的直播间吧。第二个事情呢，就是小仙呢现在正在建立小仙家人群。如果朋友们想要去加我的微的话，你们有两个方式，一个私信我来要我的微，还有一个方式是在评论区告诉我想要加入我们的家人群，那么我会信你把我的微发给你们。朋友们准备好你们的状态，哪两个状态？一个是打开你们的一个口腔，第二个是闻花香的一个状态。闻花香呢就代表深呼吸，你深呼吸了，你的腹部呢会保持一个往外扩的一个力量。你们这两个状态准备好了吗？在歌曲当中呢，我会一个字一个字去分解教学，让大家保持住状态，也会一句句的去交唱，让大家呢整体的呼吸点跟状态呢同时保持住，大家一定要有点耐心哦。好，现在开始。第一句是太湖美，每个字分解教学啊。来，大家闻花香，打开口腔状态，我们的腹部保持住，太湖美，连起来，太湖美呀，后面还有个呀字啊，把它加上，太湖美呀，听一下音准。啦啦哆咪嗦雷咪嗦咪嗦哆。好，我们来唱一下，打开你们的口腔，闻花香，深呼吸，你们的腹部要保持住一辈子。太湖美呀，第二句，太湖美，状态保持住，太湖美，这里音比较高，音比较高呢，我们的腹部这一块呢，力量要加强。哆啦咪嗦瑞咪咪哆，太湖，状态保持住一辈子，太湖美。后面一句是美就美在太湖水，美就美在太湖水。好，我们来连起来，美就美在太湖水，听一下音准。哆来咪嗦咪来西啦嗦啦啦哆咪嗦来咪嗦咪嗦，美就美在太湖水。好，我们来准备好唱一下啊，状态口腔闻花香一杯，真香啊，走。美就美在太湖水。好，我们把这里呢整体连起来唱一下，从那个太湖美呀，太湖美，美就美在，一直唱到这里啊。来，整体给大家强化一下记忆啊。来，准备好，打开你们的口腔状态。来，朋友们走。太湖美呀，太湖美，走，美就美在太湖水。大家的状态保持住了吗？你们的口腔状态，你们的腹部深呼吸的状态都保持住了吗？好，我们接着后面的教学。后面两句是水上有白帆啊，水下有红鳞啊，这个情境大家有没有带入进去呢？想象一下，水上有白帆，水下有红鳞，红鳞应该是我们那时候的一种鳞角啊。水上有白帆啊，水上有白帆啊，这个状态做得到位啊，包括你可以想象一下这种情节啊，把你的情感带进去。我们听一下音准。哆哆啦嗦啦哆西啦啦，水上有白帆呐、啊！来，状态保持，打开闻花香，走。水上有白帆呐、啊，后面有个水下有红鳞呐、啊，水下有红鳞，水下有红鳞，听一下音准。哆哆啦嗦啦哆西啦啦，
水下有红林呐、啊，来准备好你们的状态，闻花香，腹部保持力度，来打开你们的口腔背泽。水下有红林呐、啊，这两句呢连起来强化一下记忆，把感觉带进去，什么感觉呢？水上有白帆呐、啊，水下有红林呐、啊，这种状态保持住啊，你们的感觉也保持住，预备走，状态，闻花香，打开你们的口腔背泽。水下有白帆呐、啊，啊，水下有红林呐、啊。水边芦苇青，那水边上芦苇青了，后面是什么呀？水底鱼虾肥。这两句大家记住没有？能不能去想象一下？水边芦苇青，水下鱼虾肥。好，我们一个字一个字来。水边芦苇青。水边芦苇青，听一下音准，啊也加上。嗦啦哆哆啦嗦啦哆西啦哆嗦咪，啊，水边芦苇青，水底鱼虾肥，水底鱼虾肥，水底鱼虾肥，听一下音准。嗦咪嗦瑞咪嗦发咪，水底鱼虾肥。来，准备好你们状态，闻花香，打开口腔，预备走。水底鱼虾肥，把这两句呢整体来复习一下啊。水边芦苇青，水底鱼虾肥。来，预备走啊，走，状态，闻花香，走。啊，水边芦苇青，水底鱼虾肥。好，后面是湖水支出灌溉网。来，湖水支出灌溉网，稻香果香绕湖飞，这个词儿特别美啊，大家可以去想象一下，如果大家能想象的话，这首歌的感觉就能出来啊。湖水支出灌溉网，湖水支出灌溉网，湖水支出灌溉网，听一下音准。瑞瑞哆瑞咪嗦啦哆嗦咪，湖水支出灌溉网，预备打开口腔，闻花香，走。湖水支出灌溉网，稻香果香绕湖飞，稻香果香绕湖飞，稻香果香绕湖飞，听一下音准。哆咪瑞哆啦嗦啦嗦咪嗦，好，状态，走。稻香果香绕湖飞，哎嗨哟，哎嗨哟啊，哎嗨哟，哎嗨哟，好，哎嗨哟，我们听一下音准。哆哆啦哆瑞哆瑞，哆哆啦哆瑞哆瑞，哎哎嗨哎嗨哟，什么呀？玉壶美，玉壶美，玉壶美，听一下音准。咪咪嗦瑞哆啦哆嗦咪，玉壶美呀，这样去唱啊。来，状态打开，闻花香，背走。玉壶美呀，玉壶美呀，干嘛？太壶美，强调一下，太壶美，听一下音准。哆啦咪嗦瑞咪哆，太壶美，状态，闻花香，打开口腔，走。太壶美。好，朋友们，我们把这一首歌呢整体呢来唱一遍啊。从湖水支出灌溉网一直到太湖美，这里来呢给大家强化一下记忆啊。好，状态打开，闻花香，背腹部，这里保持一个对抗的力量啊。对，湖水背走。湖水支出灌溉网，稻香果香绕湖飞。打开走，
哎哎呦，一壶没有，一壶没。多强化几遍记忆，大家的音就能更准，大家的状态呢能更加的找到位啊。刚刚我们已经很细致的学习了啊，那么朋友们把刚刚的那个大概的状态呢，我们跟上去，从第一句啊。太湖啊，来背状态棒，打开走，文化箱走，真香啊，太湖真美啊，走。太湖美呀，太湖美，美就美在太湖水，水上有白帆呐，啊，水下有红菱呐，啊，水边芦苇轻，水底鱼虾飞，湖水之处灌溉网，稻香果香老虎飞，哎呦，玉湖美呀，玉太湖美。朋友们，你们有没有感觉到一个状态？对你们的进步有没有成长？有的话，欢迎你们在评论区告诉我，好不好？是太湖美的第一段，第二段呢，我们明天呢会在我们的今日头条上传，期待明天的太湖美吧。如果教的好的话，记得点赞、关注、评论哦。你们的点赞、关注、评论是我最大最大的支持，谢谢你们。小仙之乡有你俩，我们明天见。